小布，醒过来喽！你睡得好沉哦。啊，可是我怎么觉得我好像都没有睡到啊？没错，打呼不代表睡得沉，反而打呼常常是睡得很浅的证明。因为我们的呼吸睡眠中止症呢，就是我们的气道被压缩，当你的气道被压缩的时候，才会出现这种打呼般的声音。那这时候就会有4个特别的症状：第一个，打呼声音特别大声；第二个，睡到一半会突然惊醒；第3个呢，睡到一半呼吸中止的现象；那第4个呢，明明睡了很长的时间，白天总是觉得睡不够。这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4大的症状。肥胖、三高、脖子粗的人要特别注意，快 take 你身边打呼的朋友，快点来神经内科找我。